东南亚教育局官员来台湾。哇，好怀念！哇，这边的每个人，哇，OK，好，ありがとう。期待喽。OK， 哎，很帅哎，厉害哦。重新休息，再次休息。Beat life like Jorno, young gang star flip the kill switch. Jojo, pose, pose, pose. 够哦，第一，哇，滴滴滴滴滴滴哇塞，加一个 B， 滴 J， ，J， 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再一个 C B C， 可以，恭喜恭喜！哇，直接拿你的赏给你。对，有了，那打开看啊。有了，出来了。好像弹哦，好赞哦！请开。咦？哇，这脸被绿掉。也超好看的哎。我靠，还有这样设计的哦，好赞哦，好喜欢这里哦，太赞了。哎，很适合你哎。可是关不起来是不是？可以啊，有点紧。好可爱耶！好像给阿妈，我不行哎，我不行。热拉面。可以啊。いただきます。莫名其妙走进一间神奇的店，但很好吃哦，尤其是饺子，台湾吃不到的味道哦。今天好冷，4度，一早就4度。中出也不听说这2天会下雪。保暖。今天就是一番赏的早晨。来抽6镇住小乔，谢谢我哦。抽，欢迎一番赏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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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哎，有哦有哦有哦。干嘛呢？有了啦，有了，最后一抽直接打。谢谢，谢谢。南希逗弄日本小孩。 The doors on the left side will open. Please change your floor. The Shinkansen, the Yamanote Line 4, Line Rapid Service Train 4, Omiya. 从突然出现的，然后现在次は秋葉不变的是都是紫色，お出口は变的是什么？脸的大小。自己注意一下。哎，啊，超远！哎，它才是炸鸡。这里都有点偏贵，超贵的啦，超贵的贵到疯哎！太贵了。哎，是谁？赌，要不要赌？要不要赌？
赌啊，赌男生是哪一个？是哪一个？哇，你最想要的，最想要的，最想要的。哎，你要么就是最不想要的，要么就是最想要的。好扯哦，好扯哦，好巨色好扯哦，哇！跟各位报告一下，这段是刚刚就是没有录到的，动作都一模一样。为什么要哼歌？又刚好在哼。那这卡西法是这样，一坨红色是怎样？过完秋叶原回来就下雪了，下雪了，真的下雪了，真的下雪了，真的下雪了。你身上是哪雪？好夸张啊！下雪了，不敢相信，不敢相信的，超级冷，不敢相信。いただきます。Karina，谁？姐姐啊，姐姐，约会送。我又要送人了。姐姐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觉得跟我讲怎么样？冬天跟 Karina 的比较少，哎，姐应该姐，是这样。应该是这样我。要找 Karina，完蛋。 OK，Karina 执念开始了。Karina 执念，应该说 Karina 怎么了？被我转出来了。哦，谁？金冬天，金冬天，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金冬天，金冬天，我是最幸福的人。最幸福的人哦。送你啊，送你啊，男先生送你啊。原本的豹纹颜色比较好看，比较适合你。对啊，跟你的裤子比较搭呀。中了。是谁？是谁？哇，抱我的屁神股，预言。我马上就把它盖起来，跟我借对啊，这还适合你啊。对啊。那好看哎你，看。帮你录啊，帮你录。对啊。没有来帮我拍一好看哎，忠实，哇，很好看哎。下。谢谢南希请客。爱惜，爱惜，耶，干杯！从早上逛到晚上要回家啦。日本草莓哎，不是，这是长期这种，我又不敢。这少量奶什么少量？我们要么少量福冈色，要么利木为什么。你这边要看长期？有12度啊，感觉超甜。这便当看起来超好吃的哎，然后我就看到这个，这个不知道好不好吃哎，然后想买，还有炸虾的，鲑鱼大满贯。一早起床就看到外面下雪了，好大哦，好漂亮哦。早安，今天超冷，今天下大雪，我要站出去一下，太扯了那你站出吧？去好不好？好。有气吗？好好玩哦！哎，好好玩哦！意义终于来了，意义晚了4天才来，他包包上都是雪。哇，你看那个树！哎，我要在那边拍变身啊，还是？哇塞，这公园超适合哎，到处都是雪，全部都是雪，白茫茫的一片，全部都是雪，下大雪，下大雪，好像国外哦。哦，比个赞吧，比个赞。你站。有请东南亚教育局官员来台湾。看到是巴士光年是怎样？你们两个配色哎，福音战士哎，福音战士哦。哎，你们两个去拍一张啊！去啊，快点啊！丽，同款鞋子，丽，同款鞋啊，把它拔下来。错哎，哎，丽，再次。看丽在冲他小啊。东京昨天开始下雪了，前天都是大太阳，然后今天下完雪之后，明天就没有了，明天又是晴天。宝宝，宝宝讲哇，下雪天吃北海道牛乳，吉拿棒，いただきます。
白饭来吃看福山白饭好不好吃？我的是和牛。啦原来5、6度，他们还开心。那为什么等到手变红了？停车场。哎，导演，这边有树哎，还有雪。哎，那个 ，OK。后面靠腰，更怎么会在顶啊？雪地里的小摊贩，这里根本就像是国外的啊！Good morning， 过马路啦！今天是我们2个的约会行程哦。对，我们超好看的。我穿牛仔裙，然后小编穿牛仔裤。不知道我这样穿会不会冷？这些都一样啊。哎，我想说这看起来很红哎，应该更暖一点哦。它这个很毛，很像手套那种很毛。我让大家看哦。好啊。好，他来思考一下。走吧。就变得比较保暖。搭电车，再搭到扁川。不要疯了吗？疯了才去。风超大，一点都不好拍照。我们到镰仓了。冬天的镰仓好冷哦，跟夏天完全不一样。靠，超冷的。然后那边就有一个很大的鸟居，我们现在要走去那里，再去八幡宫。哎，可是超赞的一个就是，虽然很冷，但是是大太阳，所以如果照到太阳的话，还是很温暖。你看不二家超可爱。买到了，一个抹茶，一个红豆，后面有期间限定的。第一个就买了钓鱼烧来吃，而且它是有抹茶跟红豆内馅的。然后小妹买的是巧克力口味，他们这边在做，而且我觉得它玻璃好可爱哦。好赞的，吃一半发现它竟然还有抹吉耶，超级好吃。你有看到那个迷吗？那狗一会双手往上敲，然后敲到那个天花板。好厉害！哦，不是。肉饼可以看一下跟那个雷门的哪个比较好吃。拿到了，试试看，分享一下刚刚吃的炸肉饼，觉得跟那个鲷鱼烧一样，有一个共同性的就是很不烫，很可惜。浅草那里的比较好吃。我投了雷门一票。我们是不是其实已经到了？好像到了，差不多。这边走起路来很舒服，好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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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很漂亮哎，这种神秘的感觉，哇，很神秘呢。很漂亮。里面还有，这里有一种很安静的感觉，竟然就有一种进入神的领域的感觉。八幡紫色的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它上面那个天宫先生6月9号，还会都写日期。哇，好的预示。一堆小对，我刚刚就是这个有特殊形状的，小鸟预手，到处都有 Hello Kitty 的预手。为什么？这边有很长的楼梯，可以走上去参拜。小心脚，而且感觉有人在打鼓哎。有人在敲钟吧？对啊。嘿，但是哇，这倒影超漂亮。
然后还有很大只的鲤鱼。这水我不知道是结冰还是怎样，它完全没动，这是结冰没错啊。是吗？对啊。太可爱了！路上遇到一群小学生，然后每个都比我高。冬天叶子都掉，真的是太美了啦！走到尽头的是鸟居，一起手刀准备好，1、2、3。有路人呐，我们就，应该有路人就是，哎，你们好控制，1、2、3。吓一跳，太厉害了吧！超有威严感，超级大的。哇，大佛！哎，买到了一个。这个是买给自己的吗？对啊。 OK。这个是玉手，然后它很酷，就是会有大佛在上面，超级好看。这是暗红色的。 This is the Purple Line train for 哥吉拉专卖店新宿这里，好大只哦！不会啊，我们即将要到盖亚的酒吧喽。上次来这里的时候，觉得这边好舒服哦 ！Oh my god， 太感动了！太感动了。 太夸张了，满满的人全部都要排一班上去。排了1个半小时。我们现在到4楼，急急如律令。啊，急急如律令。光你录到你自己超回答，急急律令。有意想到。水果冰淇淋喜欢你。这一次是日本寿司郎，有99活动哦。来，第一次吃日本寿司郎，然后还有有啊，海参吗？看起来没有。哦，贴纸直接放寿司哎，旁边。这很棒哎，你说了棒的组，真的，对战组，可 Q 耶！耶！还有波鲁纳雷夫，开吃。你没听过东吴大学？小乔就是东吴大学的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来是我们的仪式。这边的房子都好大哦，啊，好帅哦！刚刚想说听到一些音乐，感觉快要到六本木了，结果好像是个百货公司的音乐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我已经在远远地方看到那个树了。我们一起走这个六本木，哎，超级漂亮，而且这里的树好高，这边真的是太繁荣的感觉了吧！哇，真的太美，太美了。这边是这样往下斜坡，哎，不觉得很像韩国吗？最后一天的晚餐。超级混乱，一下前进，一下后退，哦，好恐怖哦！一阵混乱的现场，太夸张了，完全没有秩序可言。Bad。你想说为什么很冷？因为他刚借我穿的时候袖子把它拉起来，忘记放上去了，所以很冷。好笨哦！这样好像黑道老大哦，拿着拐杖的感觉，超级可爱。超级可爱！你在跟大叔说拜拜。Sit back, relax, enjoy the rest of the flight there.
Jojo, pose, pose, pose. Are you sure you're not an enemy stand user? Air to my knee, not kickstand.